妻子的浪漫旅行二已经在录制当中了。这一季的嘉宾有章子怡、汪峰夫妇、袁咏仪、张智霖夫妇、张嘉倪、买超夫妇、包文婧、包贝尔夫妇，还有谢娜、张姐夫妇的回归。第一站节目组来到了东北的长白山，长白山目前处于非常寒冷的天气，但这都挡不住妻子们的热情。有网友曝光了节目录制现场的短视频，五位妻子坐在东北的热炕上聊天，很有当地的气氛。尤其是包文婧与章子怡好像是旧相识一样，看上去非常熟悉，二人有说有笑，网友们猜测应该是聊他们的女儿，毕竟饺子和醒醒都出生在同一年，关于女儿他们应该有很多趣事分享。之前章子怡贴吧的吧主因不满章子怡拍烂片在综艺路上一去不复返而不满，阻止未果之后选择公开脱粉，而章子怡看上去心情很好，一点没受脱粉事件的影响，相信她对于自己的发展有自己的规划，让我们一起期待节目的播出吧。